Yeah。终于看见了，Jack。从街角到巅峰，我跑过这段路，口袋空空的日子现在变成历史，每一步都是血汗换来的祝骂。兄弟们围着我点燃那份喜烛，账单不再追着飘向过去那样晃，银系统治来的数字在时空下，妈妈的眼泪可以停了，我传起这个家，最新的消息传来，这条街都在炸，眼窝中看清楚未来的欢脱，不是演技，是我日夜的付出。老顽点头，那刻我知道值得，向谁反面证明我从来没认输。从地下室到大公司的驱力，用余光加量，用决心填满空虚。这不是梦，这是我赢得的真理。双光打在脸上，温暖的不像话。金钱的曙光终于